现场，我是阿官，这不是新闻，这是你我的口袋。昨天我们谈到联电，联电昨天一马当先，在今天继续再涨，在今天爆出了58万张的大量，大量大涨还会涨吗？特别是台股面对14000点的关卡，静观情却在今天压回了，是休息还是回档呢？马斯克的身价现在已经超越了比尔盖茨，成为全世界第二大有钱人。电动车会涨吗？刚才介绍了今天节目现场的来宾，邀请到资深分析师林永明。阿官大家好，大家晚安。资深分析师冯开平，大家好。财经专家来先生宪哥，阿官好，老朋友。万宝投资总监蔡明章，大家好。财经所助理教授谢晨业，阿官好，大家好。邀请到冠军操盘手杨云翔，阿官好，大家好。稍后三 C 达人小袁会加入我们的讨论。节目一开始，赶快带您来关心联电。昨天我们头条就谈联电，联电昨天亮灯涨停板，带动整个半导体族群。昨天晚上的美国 ADR 继续大涨，而且暴涨 20.24%。在今天联电盘中呢，同样大涨，但是走高压回，中场涨将近5个百分点。比较关键的是，联电爆出了58万张的大量，还会再涨吗？刚才我也跟这个冠军啊，再聊一下。我说最近的这种氛围是什么？你动作慢一点，你就追不到。真的就这样，喝个茶回涨停。你就想说好，我明天等它压回，我们都习惯这样。我们来看一下盘中走势。对，但是没有得等，你只要稍微一闪身，砰一个它就冲上去了。现在的氛围几乎就是资金行情持续的往上推。昨天比较恐怖应该是 ADR。对，但是我跟各位解释一下，因为我们昨天联电涨停板啊，我们联电涨停板，然后我们再加上今天其实盘中联电最高涨幅超过9%。我们把这两天涨停，对，我们把这两天加起来，其实刚好是昨天晚上 ADR 20%。哦，哎，其实你把它拆一下，其实昨天 ADR 它把昨天白天的先涨完，以后把明天的也补上去，就我们今天的也补，它把我们昨天跟今天一起在昨天晚上补完了，所以它昨天20%大家就说哇很惊人，没错，所以今天联电早上最高涨超过9%，但是收盘稍微有些压回，最后不到5%，涨了4.95%了哈，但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因为大家在想说后面的推手到底是谁？其实昨天我们有讲啊，所以我们就讲的就是那个金人呐，哦，不是 Goldman 不是金人，叫高盛啊。我刚才是直接中文翻了，翻错了，叫金人。高盛，所以背后的大人是高盛啊。因为你看他的目标价，他喊出来54.5，对不对？啊，对，昨天喊54.5。哎，阿官，我跟你讲，我就特别去查，我说你们外资很喜欢喊一喊，结果自己出货，对不对？是，我就去查昨天礼拜一跟上礼拜五两天，我就发现说哇，很惊人哦。上个礼拜五高盛买超是超过4000张，占外资买超14%，占外资买超14%。昨天他又买超多少？超过3600张，占外资的买超20%，所以他真的有买。真的有买，所以他并不是只是讲一讲，然后就说。而且高盛现在据说在台湾被封为最准股友社哈。华高票变量叫。以前我们在讲股票要加入川普投顾，他现在下台了，所以我们不用管他。加入高盛投顾。我们现在来去看哦，高盛到底准不准哦？当然你不能说哦，这一波好像他讲了联电，那联电这两天又买就大涨，他就很厉害。实际上，我们去看他过去做，包括玉金光，你看他在6月4号的时候，股价才不到600块，他已经喊了810块。好，果然，当然喊进没有再喊出的啦。我就告诉你说，我的目标价在哪？哎，他最高真的涨到818，玉金光。然后呢，这个是很惊人哦，45%。当时喊过玉金光，对，准。然后再来讲台积电，台积电你会觉得说，哎，他这一波喊9月14号，他9月14号。同时喊了2只，一只台积电，一只联发科。那台积电喊目标价多少？480。哎，其实今天盘中我看，其实有碰到500块。哎，有准啊，又过了、啊，好，又过了。那再来联发科的部分呢、啊？他喊的目标价是808，也是9月14号那一天。可是当时联发科的股价其实才刚过600，才刚过600。所以你看哦，到目前为止742，整体来看涨幅也超过20%，但还没有到808。没有问题，我觉得这不是重点，我们不一定要这么要求。所以高盛呢，整体来看方向都对，幅度有。宝岛买的就对了，对，很准。方向对，幅度有哦。那当然，我们就会去思考说，他真的这么会操作吗？我跟你讲，这个还算小 case 哦。之前有两个例子，我们现在想到，那真的是有点发毛，就是说这个惊人不是假的哦。那2018年的时候，亚马逊说要在纽约长岛
他在他的官网说，我们要在哪里设这个其中一个总部就对了哈。纽约长岛设总部，对，纽约长岛很奇怪哦，这个公布应该是蛮机密的事情吧哈。高盛既然就在长岛那个地方，而且我跟各位讲，就距离亚马逊的长岛的那个总部一英里，然后花了$83,000,000买了一票的这个房地产，房地产。好，我告诉你，最惊人是什么呢？就在亚马逊宣布的同一天，他签约了。对，哎，那怎样？亚马逊还得先被宣布，伊那炸了，怎样？伊就先去买。阿光，我跟你讲哈，他那个关键字就是长岛啊，房地产的关键字的搜寻暴增6倍，其实是在亚马逊宣布之后，可是他是在那一天签约。所以亚马逊一宣布，他立马当天已经签约，但是让土地厝拢找好啊，他大涨。那一段时期，房地产至少涨5%。但是他说啊，就巧合。好，那这个巧合我好吧，那算了，你就说巧合。那你知道2008年的时候，德州石油大王叫皮肯斯，他一路他其实每年在油这个市场大概10亿美金就投机嘛，做期货这样。他是石油大王啊，石油大王。其实如果他站出来，大概没有人敢跟他 PK。因为他每年在石油期货市场赚10亿美金哦，我再强调每年哦。2008年油价冲到100块的时候，他说大概100亿差不多了。到了100亿，他开始放空110美金的时候，他开始放空。OK， 他认为3个月之内油价会跌到10到15块。当然后来油价也确实跌到30几块附近，没有错。但是他被嘎了，他被嘎了，就很妙。那3个月，就那3个月，他一直在放空，一直在放空。一直赔，一直赔，赔到后来他投降。结果很奇怪，大家说为什么油价一路飙？原来是高盛的交易部门有一群年轻人，既然就在油神放空的时候，他们出了一份报告，邪恶第五波油价预估141，那一波油价涨了多少？147块。所以神不神？他们预估141，油价涨到147。然后那一群人那时候。2008年科技泡沫化，很多地方那个金融海啸，很多都赔得很惨。他们那个部门赚多少？超过20亿美金。好，那关键来了，那高盛今天报什么？对，好，你不是叫我们加入高盛投顾吗？今天我就不讲我的看法了啊，因为我来看一下，我看起来神准高盛 ，follow 高盛哈。那在这里呢，他谈了3只，这3只今天都大涨。你看景硕今天砰。涨停。好，他今天报的名牌，我们来等一下，我们看 K 线。好，金象电、嘉泽，在这里面他看好的原因，其实基本上，像永明老师之前其实也有讲过 ABF， 对不对？好，包括你看 AI， 不用讲那么多废话，看到几块钱了、啊？135啦。好，那现在多少？现在才84.7，他看到135。好，然后再来金象电啊，现在是5.3，现在51.3啊，目标价65了。嘉泽4.71.5，他目标600。好，我们赶快来看 看 K 线，这三档在高盛看多的情况下，今天表现如何呢？好，先来看3189的景硕。哎呦，说真的哈，如果高盛之前这么准，今天他这个消息一出来，大家一定是拼命追了。所以今天砰一个冲上去，就像我刚才讲，这个动作是来不及。你稍微反应慢一点，你这就输人家了。所以老师在讲有没有听？而且我觉得线图是很漂亮，为什么哈？这里当时是大量区，整理的时候是量缩，今天是跳空直接砰一个就冲上去，所以这中间到底是高盛很厉害，他就看对了，还是说大家顺着高盛脚步走，蛋生鸡，鸡生蛋，我们不知道。但是从线图来看，真的漂亮。来看第二档。好，我们看第二个哈。好，金象电的部分，今天也是哈，你看一开盘就跳空，所以这个过程，如果你真的动作慢一点，其实来不及。我们看 K 线哦。但是金象电整体来看，好像没有刚才景硕这么漂亮，但是也不错啦，因为整理期间的量缩，那这里呢，今天也有出量去攻击，只是可惜一点，它并没有出红 K。但以它目前本益比不到14倍，大概13.多倍来看，我觉得长期来看还是很有机会哈。就像高盛讲的，然后我们来看第三支他所谈的这一支股票嘉泽哦。嘉泽的话还好，就是说像我手比较容易抖的，我就可以慢一点，这一支就可以追得到，因为它前两灯哎，中间还有机会哦，像锦硕来不及，赶快去换这个金象电看，来不及哦，嘉泽还可以，我觉得大家不知道是不是这样切换过来的，因为它是比较后面才拉，但是你看一样哦，这三支股票有个共通的特色，我发现量缩的时候，它股价整理，这讯息出来的今天都是爆出量还不到爆量。
出量长线上攻，所以整体来看，这个本益比其实也是偏低的，所以我觉得基本上不错。但是景硕我稍微补充一下，它本益比稍微偏高。好，我们回到联电哈，来我们来看联电2303联电，请陈彦辉做。好，我们来看联电在今天盘中走势呢，在今天是开高震荡，一度逼近涨停板。今天成交量高达588,250张，我们来看 K 线。外资今天站在卖方哦，不是买方。好，外资在今天是卖了7796张，所以我们要请问各位，虽然高盛看到54.5，在今天收在38.15，但54.5真的会来吗？在今天已经爆出580,000张的量了，在今天外资已经卖了，还会续涨吗？请举牌。好，我们来看，高盛公话这么厉害，结果只有一个圈呢，好，只有冠军操盘手给圈了。对，因为我觉得啊，就是我真的喜欢创高的股票，因为既然会创高，然后又爆这样的量，它还是能涨半根以上。可是580,000张不会太多吗？我觉得还好啦，因为它本来根本就大。可是外资卖啦啊，外资今天卖7000多张哎、欸，7000多张很少啊，对外资来讲是非常少啊。对，哦、外资大概70,000张，7万张哎、欸，7000对，没什么。那我最想问陈彦的，你讲个吹个转坡，讲个那神一样，你举叉哎、欸？对，因为明天就要来验真章了嘛。所以我觉得，那应该是说，我觉得短线上啊，这么大的量啊，说真的，我自己看了我也会觉得有点害怕。但是长线呢，我觉得跟冠军讲的差不多。但是短线，我觉得还是要稍微比一下。那你觉得高盛说的54.5会来吗？明年后年呢、啊？我觉得短没有那么快，明年按照他们的脚步，我估计至少要到明年。好，我们回来看行情，来看行情，在今天指数呢？静观情却压回跌70点，收在13807点，三大法人卖超了51.3亿，这个行情怎么看，蔡总？这个行情的话，我认为这样先看美国股市啊、美国昨天股市呢前半场，哎呦，涨的就阿斯利康，第三支疫苗有效啊，而且有效啊90%，下半场哇，现在拜登开始阻隔了，第一个。重量级的财政部长是前联准会的主席耶伦，所以下半场呢就是涨耶伦，道琼涨了300多点，但是不要忘了哈，这个礼拜美国的话是感恩节啊，所以呢他这个经理人呢可能即将这个休假会震荡。不过我们讲到了这个耶伦哈，他都在改写历史啊，你知道他2014年担任联准会的主席，是成立100多年的联准会第一位的女性的主席。那现在又接这个财政部长，美国啊立国231年第一位的女性的财政部长，哎，他都在改写这个历史，哎，那为什么哈？因为拜伦一向主张升息跟货币的紧缩，那这个华尔街为什么昨天还是放鞭炮欢迎呢？因为我们知道现在当前的疫情啊，美国的利率几乎是零，所以货币政策的工具大概都用了差不多了，未来着重的是财政的政策。大家记得几天之前吗？美国的财政部啊杠上了联准会，说要把这个纾困的工具给拿回来，不在这个印钞了。假如耶伦担任的财政部长，应该这样的一个争执就不会发生啊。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耶伦现在哈、这个布局呢，深具深远的意义啊。2014年他担任联准会的主席，其实美国的经济已经开始变好。我们看这一张图啊，这个是 S&P 的500啊，然后呢，跟这个利率的这个走势，他一直熬到了2015年的2月才缓慢的升息，所以华尔街就给一个说鸽派升息。所以啊，我觉得拜登的想法，我分析给大家听，他的任期啊4年，大概前面2年都还要几乎是零利率，但是后面2年啊，美国的经济会起来，担心通膨呢，开始要升息，但是换一个财政部长搭配啊，联准会的主席，听说联准会主席明年啊也会换人，两个搭配的话，在他的任期的后面那一半，那2年的话呢，缓慢的升息。为什么我讲这一点？因为手上有大量的美金的人啊，要做未来4年做了一个布局。但另外一个，哎，听说啊，另外一个重量级的这个财经的阁员啊，是商务部长，是我们台裔的杨安哲。杨安哲父母来自于台湾啊、但是他是在1975年呢纽约的出生
哇，学历很好啊，大概从常春藤的这个学校毕业，担任了律师，后来去创业。他是一个企业家，他曾经参加这个金这个选过这次的对对对对啊。那当时他还在参加这个民主党党内的这个总统的这个竞选哦，他提出一个政见啊，他说，美国只要18岁以上的成年人，每个月有一个全民的基本收入$1000，每个人发1000，发一千啊，那家伙看得起，哎，他这个政见。哦，所以我觉得哈，拜登用这个人，当然拜登不是要把这个政见呢实施了，应该不是，但是会有类似的概念。所以重点就是说，有人穿了蛋了，哎，假如那$1000从哪来呢？对对对对对，哦，全民啊，那个消费税还要再外加，另外一个你垄断的那些大企业，脸书、谷歌、亚马逊，哦，甚至苹果。全部啊加征啊你的课税，我们注意一下。我刚才讲说美国不是昨天大涨，对不对？对。你看这几档，全部都收黑，因为杨安泽而跌。对，跌啊。嗯。好，为什么？因为杨安泽代表了民主党的一些进步的力量、年轻的力量，也比较偏这个什么呀？要求贫富啊不要那么悬殊的力量，所以呢，他出现，哇，这些大公司可能出来站了。那对台股的影响呢？哦，还有一个中美贸易，杨安泽哈曾经讲过哈，他说川普啊用这个中美贸易战的话呢，对双方都是受害的，所以他不会立即调降关税，但是会寻求一个更公平的一个处理，所以中美贸易战会和缓啊，松绑，所以台湾相关的企业会受惠，但是转单利益可能未来几年就会减少。那对大盘的看法呢？哦，大盘看法，我认为短线会整理，但是良性的。震荡而已。好，短线整理，良性震荡。封总呢？我的看法差不多哈。那大家注意一下哈，前情提要，我的看法没有变。前情提要。对，我上次说看压力，看支撑，不要猜压力，不要看压力。可是我今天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为什么？因为今天我最近发现到那个量已经开始有点大，对，推出量，可是那个比例哈，已经推升的力道已经不符比例，所以说短线上在这地方我把多空意味点往上提，就是说你不用担心现在有什么多空意味，但是这个所谓强弱分界，就是说我都是以一个礼拜为准，就算跌到这个地方来，它还不会失去它攻击的能力。那如果说今天跌破多空意味强弱分界点的时候，它才会转为多方抵抗盘。但是目前没有多空意味的问题，是说现在要做进攻还是要整理？那短线上我认为这个量，今天这个量，我认为说大盘短线上应该会做横向整理。好，横向整理，永明呢？对，我想短线看法都差不多了，短线应该是休息了，但是中线还没有涨完。好，那我给大家一个比较远一点的目标，好，这一波应该会涨到什么时候？那涨到多少点？我们现在解决时间的问题，好，我认为大概会涨到12月20。那12月20这个日子是怎么定出来的呢？第一个部分，好，请大家稍微看一下，就说因为辉瑞，好，它这部分12月10号，好，它的紧急授权，它的这个疫苗啊就可以出来了。但问题是，它的冷链是零下70度，而且它供应量不足。但是这个不足以影响到股市利多出尽。那因为后面还有利多，什么样的一个利多呢？就是在12月17号的时候，那个 Moderna 好，它这个部分也要推出新的疫苗。那它不用到零下70度，它的冷链只要零下20度就可以了。所以一个利多之后还有一个利多。那第三个呢，就到牛津的疫苗出来的时候呢，大概是在12月20号。那12月20它就不需要到零下，好，它只要冷藏就可以了。所以这三个利多从10号、17到20，基本上20会见高峰。好，我们再来看一下集团做账的时候都不会撑到年底。好，一般来讲都是在12月20号那个礼拜。那第三个呢，12月20那个礼拜正好是指数啊从12480上涨的第八个礼拜。所以换言之也是一个转折周嘛。好，那再来我们稍微看一下，就以现在来讲的话，到12月底的时候，正好美国的这个纾困法案要到期了。我们不知道后面会怎么样，但是市场上比较怕的人，很可能在12月20号附近，很可能就会先走一波。所以我认为指数的高点应该就落在12月20附近，然后呢，先跌到什么时候呢？跌到明年的农历过年前。好，先压回来一波，所以比较没有元月效应，然后之后大家再来做年后的所谓的资金行情。那指数的高点，我给各位来做一个基本的一个预估，就这一波的基本箱型呢，这一个箱型是887点，那上面的一个887点应该咫尺之间啊已经会到，我认为应该会突破，那应该如果算起来的话是1.618倍，
好，所以应该是再加1435点，所以指数的高点应该会落在14466，也就是落在差不多14500点附近，提供给各位做参考。好，来冠军操盘手怎么看？好，那我讲一下，就是说我认为还是要继续攻了。对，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这一波你可以看明显的看到，就是说前面整理的三个月，你是超级乐观派耶，真的，前面整理的三个月叫做什么？轧空手。因为这一波你可以看到说洗了融资之后，这一波上来融资没有跟上来，反而融券增加了一倍，这是一个。那再来是谁买？外资买，所以外资买融资没有买，那你觉得这个行情基本上怎么可能下来？好，真的行情我还是来投一下票，到底在今天下跌面对14000点的关卡，静观情却是回档还是休息呢？如果是休息请举圈，回档请举叉，请举牌。好，我们来看到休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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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哦，你想好了哈，休息休息，所以一致都认为这只是短线休息，休息是为了走更长的路。那既然休息是为了走更长的路，我们来谈谈个股。来，凤总怎么看个股？是，那我最近哈，其实标股都有一个 DNA， 大家有没有发现？标股有 DNA？ 当然有，都一样的模式。而且从我们上次来的时候跟大家讲的时候，几乎都在复制。我上次来的时候讲广宇，我怎么讲的？我说哇，这个底型打得好漂亮。然后第三季 EPS 就比上半年还多，然后前三季又比去年一整年还多，而且股价远远低于净值。然后呢，而且是底型打底之后才准备要突破。就你看，我们讲完之后涨停板，涨停板哦，涨了22%。好，你看这档股票叫什么？叫阳华，也是一样，打底出来之后公布 EPS 做，它的净值是30块嘛，就30块在这里。公布出来财报很好，跟我刚才讲的模式一样，砰砰砰上去哦，突破净值。那这个也是一样，可是你发现这对这几档有没有一个特色？都是你平常没有去注意的股票，冷把它冷做冷冷漠了，等于说平常做冷板凳的啦，对，把它等于说低估了很久。触控面板呐、啊，面板材料，这是一个 Q， 就是说你要注意到这几个线索，第三季大于上半年。股价远远低于净值，一旦突破之后就往净值来做奔跑，快速奔跑，几乎都是同一个模式。那今天又有一个消息，跟明天绝对会做联动。今天不是说川普政府准备要做交接了嘛？虽然川普嘴巴上不说嘛，对不对？来，几乎成人败选。对，那准备要交接嘛？而且今天还有一个什么绿我们这个绿能的这个所谓的认证的问题嘛？你看这两消息在我。太阳能今天很多都涨，我把涨幅前几名的哦，前三名的列出来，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国硕、达能、元晶，他们都在涨什么？上游材料哦，电池都不是发电厂哦，都在做材料。那你看在这个地方，如果说我把两个combine起来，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一般以前哦，太阳能都知道国硕是做光碟片的，后来转型做太阳能的，大家忽略掉，其实还有另外一个集团，最近集团做账不是也很厉害吗？莱德集团，莱德有投资电厂，有投资电池，可是他没有挂牌。可是莱德有投资一家公司叫安可，各位注意一下，你看没有赚钱，大赔，没有赚钱，人家赚0.35，净值都不到10块，然后呢，股价净值比什么3倍、2倍、5倍的，你看这个地方净值30.38。好，各位你要注意到这个 EPS 复制标股的模式要来了，请你特别留意一下，为什么？第一个，他做的东西就是大家所忽略掉的。太阳能跟触控面板的导电玻璃，好，我们看下面一张图哈，大家注意一下，这个地方有没有？最近是不是一样，跟上次讲广宇一样，又打出一个很漂亮的 W 底，才刚刚开始要做突破，而且我们来看看它的获利数字，第三季单季 EPS 0.2就大于上半年的0.13，前三季的0.35就比去年去年赔了6.7元，实在是很悲惨。就今年马上就大幅度成长，然后呢净值是30.37哦，又符合我们说的那个广宇的标股模式。现在连净值，也就是说现在只有0.7不到，离净值还有30%的空间。30%是什么意思？10%是涨停板嘛？好，三根的幅度，对，应该理论上是说三根幅度也不为过。好，那在这个地方它是什么？莱德集团，而且触控面板加上。太阳能的导电玻璃，那你看这个地方就是它的产品结构，好，那我就不再做赘述。因为触控面板大家知道，最近很多这种所谓的一个车用也好，不是只有面板而已，还要做触控，还有像我们智慧家电，比如说我去看那个什么很著名的那个所谓的一个那个空气清净机，还有很著名的那个果汁机，这一代跟上一代差一个那个手表一个圆圈的那个所谓的智慧的那个显示器跟触控而已哦，那一台就差了5000多块，其实功能都差不多，就差那个显示那个东西，就是用在什么地方？用在智慧家电，用在工控，用在车用，还有太阳能的导电玻璃。好，所以凤总看好安可是3615的安可。
蔡总看好哪一档个股呢？因为刚刚蔡总特别谈到了拜登新内阁团队，确实新内阁团队里头有很多人给了很多股市的想象空间。今天呢，太阳能的股票的确呢是大涨，尤其国硕呢这个终于可以交接了。对，我觉得交接还不是重点，重点是他任命柯瑞有一个职位叫做气候特使，全权代表总统。柯瑞他在奥巴马的时代是担任过国务卿哦。现在拜登任命的国务卿叫布林肯，布林肯是那时候是柯瑞的副国务卿，所以这个地位跟分量很重。好，现在重点来了，是拜登不是两兆绿能吗？结果牵涉的部会啊，能源部啦、内政部啦、环保署，当他有冲突的时候，柯瑞就出来。我代表总统拜登，你们全部都听我的，所以大家就觉得说，拜登啊，这个两兆绿能啊，不是喊假的，设了这一个，全世界没有这样的职位。好，既然是喊真的，我们来看在今天太阳能概念股国硕亮灯涨停板，当然元晶、中美晶、安吉、太极、硕和、茂迪、联合再生，通通大涨。好，我们特别挑第三季就上一季的财报，是正数的啊，国硕是正数的，我们直接看 K 线啊。拉到涨停啊，直接看 K 线，因为它有一段时间整理了，这已经两个月了，整理两个月了，对啊，所以呢可能会再度的攻坚。再过来6244的茂迪，第三季财报也是正数啊，今天涨的呢没那么多，但盘中也一度大涨了哈，最后涨了快3%。这是约好的吗？都在11:30，我们回来看茂迪哈，对，茂迪的盘中走势11:30咻安尼又起来。我们再来看刚刚的国硕，那是在一点把咻安尼叫起来，安是柯瑞的效应。那是柯瑞消息出来之后。对，我们看一下，一样哦，这个整理可能更久，快3个月了啊，而且呢有开始出来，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这也算是拜登效应了。拜登概念股，来冠军操盘手看什么样的个股呢？你是对，我想最偏多的，最乐观的。我是看好被动元件的，因为我认为说台股的未来还是在两大族群的，一个是5G，一个是车用，车用包含电动车嘛。那晶圆这一块基本上已经都喷上来了，那 IC 设计也喷上来，那被动元件我觉得落后，可是被动元件今天强，对，今天强。力旺19号立敦，9号立敦就是我们昨天在节目当中提醒观众朋友，在今天这两档都亮灯涨停板了，华融、千如、爱华、凯美、国巨、大益、富智。全面大涨。那今天还有一个重要的一个新闻，就是因为华新科，华新科的马来西亚厂今天发生了一个中标嘛，员工中标，所以有可能停厂3周。这个新闻出来以后，马上整个被动元件又跟着起来。那其实我认为说，整个这样的一个事件来讲，事实上是有人会受惠的。那很多人认为说受惠，因为它是属于这个厂属于电阻的晶片，所以很多人认为是国巨，那我不认为是国巨，因为国巨其实股本有50亿。那其实台湾还有一个第二大厂叫大益，所以大益基本上只有14亿，而且他们产品是相同的，对，相近的，而且它有占着90%都是做电阻的一个晶片，然后它基本上是这样，就是说这家大益很多人可能不晓得，因为它的收益是很好的，它 EPS 今年搞不好已经快6块，可是它的股价只有70几块，所以它的本益比就大概多少？大概12倍左右，可是国巨大概16倍。那另外一只叫做奇力新，所以我们先来看大益好不好？来，2478的大益在今天盘中也是急拉，今天大涨了，对，尾盘有稍微有收起来。我们先来看一下日 K， 对，那你喜欢找这种创新高的哈？它没有创新高，它整理了好一段时间，它已经整理了3个月，短波段创新高了，对对对对，接近7.85%，刚发动起来，我认为它刚发动了，而且以它的这个股价跟所谓的奇力新，像奇力新已经在130、140，本益比已经20倍，它只有12倍左右。你看这些来讲，已经从100块拉到这样子，已经拉了30%-40%。那对他来讲，他连10%都不到，所以他比较落后。对对，我觉得他是有机会。好，郑云翔的选股方向，紧接着你来关心的是，苹果竟然在昨天下跌。一方面，我们刚刚也谈到，很有可能新的商务部长对这些大科技厂是压力。另外一方面呢，苹果是不是真的压错了宝？我们来看，在今天媒体谈到苹果压错边。苹果自己压错宝，是压错自己的宝，不是别人的宝。因为苹果以为这次 iPhone 12热卖的会是一般的机种 ，iPhone 12就中阶机种，没有想到这次热卖的是 iPhone 12 Pro， 所以它的 Pro 现在大缺货。
造成大家想买没有货，结果他备了一大堆的 iPhone 十二，反而出了库存问题，所以在股价反映 iPhone 十二 Pro 的买不到，以及 iPhone 十二的库存之下呢，昨天苹果其实反倒是下跌的，所以苹果压错了边呐、啊，真的是压错了边。现在 iPhone Pro 有多缺货？我们现在已经卖了它快一个月了嘛，现在还在缺货。我们看一下这张 CG 哦，如果我们现在去官网订的话 ，iPhone 十二 Pro 蓝色的话呢，拍谁？等到12月25号圣诞节。才拿得到，现在订哦，你再晚一天订可能就拿不到了哦。那听说你如果是去买 iPhone 十二，随时都有货。现在马上订 iPhone 十二，哎，明天就到货了，完全不缺。所以当初苹果本来预估哦是64甚至73，就是低阶的，然后 iPhone mini 的话可能是6成甚至7成，现在反而倒过来了 ，Pro 反而卖超过6成。所以为什么我们去看一下苹果昨天的股价？哎，居然跌了超过3%，哎，这个有点不是那么常见的一个情况。好，那。苹果 iPhone Pro 卖翻了，但是呢，有人哭了，鸿海哭了。为什么？因为鸿海就是主要是代工 iPhone Pro 系列啊。对啊，平常所以这一次苹果因为压 iPhone 十二，不是压 iPhone 十二 Pro， 所以鸿海的订单一定比较少。对，然后鸿海来不及做，因为他也来不及反应了嘛，所以鸿海反而这时候受到影响。然后他现在呢传出另外一个消息，是不是因为这个原因呢？威州厂呢现在开始做一个代工，帮谁代工？帮 Google 代工、欸，代工伺服器的一个相关的一个产品，那 Google 为什么要找鸿海在美国代工呢？因为美国在鸿海在美国有一个秘密武器叫做 SMT， 它有可能成为美国第一家 SMT 就是表面粘着技术的厂商。那什么叫做 SMT 呢 ？SMT 呢？给画面给大家看一下，基本上呢就是一个印刷电路板上面铺了一层胶水，然后呢你把所有的现在相关的被动元件啊，还有晶片啊，粘在这个被动那个这个 PCB 上面的话，然后呢粘完之后，你会发现它现在透过这机器不断在打，就是把这些零组件都打到那个印刷电路板上去。这主要就是一个表面粘着技术。那这个技术很难吗？哎，这技术其实不是很难，但是如果你要组装成 iPhone 或是更细的话，你那个主机板上面要一层、要两层、要三层的话，哎，就很难了。但我还是想问 ，iPhone 十二 Pro 为什么会大卖？为什么大家反而喜欢买 Pro， 不喜欢买一般机种呢？因为呢，大家喜欢三眼怪，不喜欢两眼怪。它的三个镜头实在太有魅力了。真的吗？当初我跟我老婆在讨论到底要买双镜头还是三镜头，我最后说服她买双镜头，但是我错了，三镜头非常厉害。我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有那个外媒啊，把它直接暴力拆解，你知道吗？先把这个外观拆解，哇，很快很快把它整个拆烂，对不对？但特别重点是要拆什么？拆镜头。我再给大家看下一个画面呢、喔，这是它直接把镜头怎么拆，这是拆外观，我们直接把它拉开啊什么。但是如果拆镜头，没有镜头被拨开之后呢，细细小小全部一个个拨开之后，它把镜头拿出来，发现左边呢是 iPhone 12 Pro Max， 右边是 iPhone 12 Pro， 是比较小，但是它们共通点是什么？你知道吗？娟姐，它把第一个拆开，对不对？细微的地方是它拆开之后，它的镜头啊会动哦，镜头会动，镜头会动哦。你看它现在拆完了，对不对？然后还摸一下这个镜头，欸、没有，里面是会动的哦，里面是有弹性哦，不是固定就粘在那边粘死哦。哎，是连不好死啊，小不不不，这是调缸哎，故意的，有没有？它不只是那个感测元件会动，它上面那个镜头左右两个这个镜头它也会动、哦，也会动，所以它两个都会动。那大家就很好奇啦，为什么这样镜头会让它会动？君姐你知道吗？它只要一边会动的话呢，它每秒就可以抑制1000次的震动。就我们在震动的时候，它可以马上变得很平静，就是它可以防手抖，防手抖哦。所以它两个都震的话，就有点像这种相机的这个技术，单眼相机的时候也里面会动啊，有没有发现？单眼相机的话，它里面也是会动的，所以它就用防手震的技术，把单眼相机的技术移植到 iPhone 的镜头上面，你就知道说它这样，如果 iPhone 十二 Pro 的话，你发现哦、喔，如果有这个防手震的技术的话，这是它的官方的影片，它在吉普车上面这样子拍，然后呢，它在这个无人机上面这样子拍，结果你会发现这个镜头再怎么抖，你看无人机起飞喽，用 iPhone 十二 Pro 拍哦、喔。这么恶劣的环境之下，他居然拍得像电影一样，哎、欸，这不是 C 过，这是用拍，用他防守阵拍出来的，而且还可以细部来做一个修片的一个动作，你就可以知道说，他这个防守阵的技术，经过这样的不断的手抖的修正之后，他可以做得这么厉害，也难怪我真的后悔叫我老婆买 iPhone 十二，应该叫她买 iPhone 十二 Pro。好，应该买三眼怪。没错，这才是大家需要的。这就是为什么大家疯抢 iPhone 十二 Pro， 反而造成了 iPhone 十二库存一头拉股。但我们回来，既然拆解，我们好好再来拆解一下。我们刚刚拆解了苹果之后，发现哇，原来它的镜头是会
动呢？原来它的这个 CMOS 防守斗是这么样的厉害。既然拆解了，也来看一下成本。哦，赚很大，你看，赚很大。12 Pro 512G 的话呢，成本$514，台币就是15000有找，但是呢，卖到44000啊，成本15000卖44000，整整赚30000呢，哇，会不会太狠了啊？然后你可以看一下哈，这个我们啊把它拆解一下，我们本来以为说台湾应该在零件这个部分呢、啊，苹果光打得很多啊，哎，但是不是哦，第一名是谁？南韩27.3%。还上升9%啊，然后第二名是美国25.6%，日本13.2%，哎呦，台湾只有12%。对呀、啊，我们加速很多嘞，但是最后啊只占12.1%，哎，中国更少，中国只有4.7%啊。好，好，再过来我们可以看一下零件的成本。对，最重的就是 A14啊，$98.5，占的19%，难怪涨台积电嘛。哦，台积电啊，我们整体哈、啊、也许12.1%不是很高。但是最贵的就是台积电，好，光达、元晶的镜头啊，大力光啊，一晶光占的差不多18.6%，啊，记忆体的话呢是三星啊，还是南韩的啦，占了12.3%。面板嘛是三星啊，哎对，15%啊，那组装哇可怜啊，哦做个没戏啊，鸿海和硕，你知道吗？占多少？4.3%，21块美金，哎，这22块美金还两家去分呢，啊，所以拍台拍台，哎。但是哦，我觉得有一档股票是可以注意的，3406的郁金光。郁金光，因为这一次啊 ，iPhone 12出了4款嘛，哈，是4款里面广角跟超广角的镜头，郁金光都有做，而且都是6P 升级到7P 啊。那郁金光的话，我们就看一下哈，因为今年大力光少了那个华为啊，大力光股票哇跌了以后啊，把郁金光我们看 K 线拖累啊，郁金光时间大厂啊，800多块。郁金光，我们的时间再拉长一点啊，好，再说800多块一路跌啊，跌啊，跌到535啊，这个跌幅很大，快40%哎，快40%了，30%多哎，啊，所以基期很低，而且哈，郁金光前三季的资本支出60亿，嗯，首度的超过股王大力光，大力光是46亿，所以呢，郁金光的后市它没有华为那些因素，所以我觉得现在本益比21倍啊，它应该是被低估的，好。对，既然 iPhone 最厉害的是镜头，那可以留意镜头股。紧接带你来关心的是，昨天的马斯克身价再度暴涨，而且一举超越了比尔盖茨，成为全世界第二大富豪。我们来看特斯拉股价狂飙，马斯克的身价跃居全球第二，已经超车比尔盖茨。不只是特斯拉股价狂飙，现在连小鹏股价也狂飙。现在是全世界都在疯电动车啊！对，我想一个新时代的来临。我念一个数字给各位听哈，8月31号那一天的时候，苹果跟特斯拉同样的在分拆。事隔2个半月之后，苹果的股价没有创新高，但是特斯拉的股价在昨天创新高。8月31号，它那天的高点是500，它昨天呢涨了6.5%，它最高526。好，收盘是521，所以它正式创了新高，所以主流产业已经开始在做交替了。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哦，现在的那个新的投行啊，就 Wedbush， 他已经没有在看这个500块这件事哦，他在看多少？1000美金。1000啊？对，所以各位记不记得我们一路在追的那个特斯拉的？我第一次跟各位来讲特斯拉的股价的时候，是100多、200的时候的一个股价。那后来一路涨到1000多，然后之后再来分拆。他现在说分拆完了之后还要再涨回1000。好，那我们回来看一下股价，我们请副控帮我们敲一下 K 线。好，特斯拉股价现在投行看到1000，昨天最新的收盘价就526。521，最高点526。哦，最高526，最收在521。哇，那还要再涨一倍啊，将近快一倍啊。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马斯克。马斯克当然今年的身价就大涨，我们年初的时候讲马斯克的身价排名还是35名，哎，各位你知道他到昨天为止的时候变成多少？根本就是用光速在喷，喷到第二名了。他现在只输那个这个贝佐斯，就是 Amazon 的贝佐斯，对，已经正式的已经尬过了这个所谓的比尔盖茨。他的身价是1279亿美金啊，光今年一整年就增加了103亿。那你说怎么会呢？因为特斯拉的股价今年涨了多少？5.2倍。好，所以无独有偶的，只要做这个电动车的，美国的特斯拉在涨，那中国有一家公司叫小鹏汽车。好，我们来看小鹏，对，昨天也涨翻了，昨天涨翻了，特斯拉创高，小鹏昨天的股价狂飙了
33.92%，对，33.92%，一天涨33.92%，所以两档电动车分别在两个市场，一个在美国股市，一个在大陆股市创下惊奇。对，那小鹏这个部分今年涨了3.8倍，所以它跟特斯拉的5.2倍来比的话，看起来还有一点空间，还可以赢它，对不对？还可以去追它哈。那它的市值已经到了500亿美金。那早期我们在讲说电动车有一个四筹组合嘛，一个就是特斯拉，一个就是 Nikola。那现在 Nikola 已经不见了，被 KO 掉了。好，那现在就换成所谓的小鹏汽车鹏、对，所以现在这个两个互看不顺眼。好，那当然马斯克就看这个小鹏很不顺眼，他说你这所有的东西都是从我这边偷来的，包含你之前在我这边公司的这个曹光植，这个网络的工程师，好，结果跳槽到你的小鹏之后带了一大堆数以千计的一个机密文件。好，第二个，你现在小鹏要做的所谓的光达的雷达，就是光达，顾名思义就是光学雷达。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新的光达技术哦，当然就是透过很多的组合，比如说摄像镜头，比如说感测元件，比如说其他的一些 IC 设计，好，用这样的一个光达来测。但是特斯拉在说，他说那个你是偷我的，但是你偷的是旧的东西，好，你偷的是我的旧的一个软体技术，我现在早就已经在用新的所谓的什么，它的类神经，类似像那种神经网络的一个引擎这样的一个方式，所以我已经没有在用光达，而且光达成本高又不够用，好，所以目前看起来两个在隔空交火。那现在目前呢，到目前为止，我觉得小鹏汽车应该还没有办法跟特斯拉比，但是他步步都跟他在学习。包含从车体的设计，包含从文宣，我们就来讲一个简单的例子。2018年的 CES 展，好，这个电子展的时候，当时小鹏推出来的 G3 车子，人家就说乍看之下，那根本就是所谓的 Model X 的翻版啊。自己小鹏也承认，他说我确实当时的技术能力我还不及，但是我就是 copy 这个 Model X， 好像哦，对，非常像，对不对？那现在更夸张哦，现在他推出那个 P7， 好 P7， 他不管就文宣，或者是就所谓的车体界面的一个设计，你乍看之下基本上完全都跟特斯拉一样。所以如果你看那个图啊，你以为是特斯拉，点进去你会点到小鹏。好，所以他就是在拦截。广告都学人家。对，好，那第三个部分呢，他几乎都学，人才也挖角。我们刚不是讲了一个蒋光植吗？他现在挖了一个曹光植，曹光植，对，那现在挖了一个古俊丽。古俊丽是谁呢？以前在特斯拉里面，就是在跟这个马斯克啊直接对谈 Autopilot 的 2.0 版，还有机器人学习里面最重要的一个团体负责人，对不对？那这个人被挖角过去小鹏里面来去当自驾的一个副总裁。所以现在从人啊，从设计啦，从技术，那现在两家在 PK 的一个同时在比产量。那小鹏呢，最近了不起哦，他第10,000台的这个 P7 啊，好 P7 的一个车子，居然在第160天完成。这个目前我看到那个速度应该是有比特斯拉快。那他这里面各位看到的这个画面里面，就是他那个非常大型的一个智慧工厂，在里面有6,600吨的，好这样的一个全自动的一个生产模组，好，然后再加上全部都机器人在做啊。对，210个 ABB 的焊接机器人，针对5,300个焊接点，好，就是 PC 的焊接点来去做，而且里面都符合所谓的一个安规。那现在目前看起来的话，特斯拉也在追，也在追产量。特斯拉的工厂也都是机器人，不是吗？对，它的智慧这个智慧工厂更多，它有1000个机器人。这个是特斯拉的工厂。这是特斯拉的一个工厂。好，那目前呢，最近有一个新的消息，在第三季的时候，不是加州都在宵禁吗？是。对，所以很多的东西都不能做，好，这工厂都要停摆，但特斯拉根本不管你。好，他就直接说他不甩你，他说我这个是必要的一个制造。结果第三季他的出货量，各位你知道是多少？13.9万辆，正式的赢过他去年第四季的11.2万辆。所以两家其实在产量的一个速度上有得拼。好，所以这两家公司呢彼此有余量情节。是，但不管谁看谁不顺眼，谁看谁讨厌，股价都涨了。对，好，那当然本尊在涨哈。那我们之前已经介绍非常多的一个特斯拉概念股，我今天倒是想要延伸一个新的部分，就所谓的车用电子的一个部分。各位你知道吗？最近最强、最凶、涨得最猛的一档车用电子叫什么？叫3530的金相光。但是我不是叫各位去买哦，我们先来拆解它涨的逻辑，我们来看看有没有其他的潜力股。第一个，它是所谓 CIS， 就是感测元件。那因为这个东西在缺货，所以它呢切到明年的上半年，它最近已经涨价20%。那这一家公司就是金相光，它切入到了这个所谓的敏实集团。好，那敏实集团年底要出货，然后明年 CIS 比例要提高。可是各位你去算一下，它到第三季的 EPS 大概是 2.2， 可是它现在的股价是从这一波的90涨到多少？将近快140。
所以它本益比真的很高，所以我们反而应该留意它所带动出来的其他的缺货概念股。我们来看看最近有一档缺货概念股还没有人提，但是本益比更低的叫3042的经济，还算没涨哦，所以各位不用怕追高。我们来看一下金像光，股本7.8亿，前三季赚2.2，股价已经138。经济呢，股本30亿，稍微比较大一点，所以你才可以说它比较牛皮一点。但是前三季赚的比金像光多，但是呢，目前的股价78，相对低，低很多啊，低非常多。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就股价的形态，就 K 线的形态来讲，之前金像光是怎么动？完全不动，对不对？对。好，打了一个底之后，在这个地方三角收敛的末端开始狂喷。各位，这个点目前看起来像不像经济的这个点？值得留意。好，所以经济有没有可能是未来的黑马呢？不紧接着，最后带你来关心的是东洋，东洋纷纷扰扰，因为代理疫苗的事，因为内线交易的事，在今天又传出新的利空，是因为台湾生技之神，现在就是前东洋的前董事长，竟然爆出掏空疑云。虽然案子已经进入了审讯阶段一段时间了，但今天有了新的证据，他的女密友在瑞士开户存了巨款，让东洋白白损失了57亿。对，那对东洋来讲不一定是利空，他可能是利多，因为他已经离职了。对对对，因为这个官司呢，一审是判了10年，二审无罪。那最近呢，检调发现了新的事证，然后去搜索前董事长林荣锦的住家，发现到他的密友，也就是黄淑芬小姐，她本身伪造了在瑞士一家纸上公司的一个台湾子公司的一个董事的一个记录，董事会的记录，然后把这家公司，台湾这家子公司解散以后，有1亿多的钱汇到国外去，所以涉嫌洗钱。当然，一干人等，包括林荣锦先生在内，可能在目前来讲都已经是检方起诉了。那这件案子呢，是从2015年开始，2014年6月，林荣锦先生本来是东洋的董事长，20年的董事长，他辞职了，请辞了。然后2015年，东洋公司控告前董事长林荣锦先生，竟然没有经过董事会的授权，把13项的一个跟国外的一些合约啦、协议啦，还有公司的制程的专利授权给一家公司，这家公司呢开在瑞士，它是一个纸上，就纸上公司，它这家公司叫宜诺华，信箱嘛，连办公室都没有。这家宜诺华呢，这家公司呢，它是2006年有一个德国籍的东洋的员工呢，他叫做丹尼斯，他2006年在这个瑞士他开的，那资本额是10万的瑞郎。瑞士法郎，那10万瑞郎呢？以目前台币来讲，310万，所以是2006年哦。我们记住这个2006年。那2006年开了以后呢，其实他的密友就黄淑芬呢，还亲自到瑞士去。本身去做一个开户的动作以及签名的动作。好，所以我们来看到这个文件流露出来了，这就是当时黄淑芬特别到瑞士去开户的签名。而在瑞士开的这一家公司呢，找的是一个非常年轻30岁的德国年轻小伙子来做老板，他是不是人头呢？这是各界质疑的。我们来看一下林荣锦的说法，他在今天媒体曝光之后，他也说了，他说这是无中生有，再三造谣，非常可悲。他也特别谈到，他说相关报道的内容是东洋公司在2015年间，在本人卸任东洋公司董事长后，无中生有向检察官编撰的，但已经经过二审法院判决认证是无中生有，虚假告诉内容。那么本人对于东洋公司透过媒体包装，就新瓶装旧酒，持续追杀本人周边同仁的行径，不仅厌倦叹息。好，这是本人最新的说法。不过针对新的证据或者新的发展，我们要后续持续的继续看下去。